我，谢谢。来，比较个轻松歌听，来点光听哦。你就可以问多多，多多应该会的比较多。一名到五级的吼。因为上一次就有司仪跟他跳不一样。我这个。好像一把火，燃烧了整个沙漠。是我，他也会帮我设法爱心的火。沙漠有鸟儿歌，永远不寂寞，开满了香醇的花朵。我在高山上，你在清澈的陶醉的沙漠里的山海月圆。你给我香甜甜滋润我心窝，我给你山外风吹开的花朵，心里像花朵属于。青山河，陶醉着沙漠里的山海月圆。来，哪样哪样哈？哦，你甲看麦，嘿，一个比一个哈，啊，搁较专心伫咧欣赏。陶醉着沙漠里的山海月圆，你给我香甜甜滋润我心窝，我给你山外风吹开你花朵，心里像花朵属于你和我，我们的恋爱就像热热情的沙漠。我在高山上，你在青山河，陶醉着沙漠里的山海。山河，陶醉着沙漠里的山海月圆。来，安排轻松歌点，热情的沙漠。谢谢热情奉献刚才是本节目主持人。谢谢，来感谢我们的小飞，安排好听的歌曲哦，今天呢哦，抒情歌曲哦，每一首歌来给咱恭祝咱的保生君，咱的保生大帝，六亲母母新春新年成秋，嘛更加感谢咱姐姐咱所有家庭代表，会当共同来给咱参谋，有恁的共同参谋，后来能够两中安排咱全家咱的平安喜，嘛祈求咱今仔日咱的保生君，哦，咱的保生大帝，六亲母母新春，让咱神通广大，生意兴起，会当更好生活来给咱庇佑，庇佑在咱姐姐咱家是咱最大的，大家都当今呢，每一个咱心想事成，平安顺遂，咱大。叹气，然后中央安排咱每一首歌嘛，甲咱强调咱保险中保险在地，会当咧气温顶时，气温会当甲同满地，信度拢总会当来满天哦。所以咱专程咱节目咧，中央这边个安排，可听歌曲。